好，还有东森每周电视讲量化节目圈选2015年度代表字，这一周要选出过去这一年最能够代表财经这个区块的字，而包括了意见领袖、社区华人及主持人，又选了什么字呢？赶快带你来看看。讲量化上周2015年年度代表字民生篇选出了忧心忡忡的忧，这一周的财经篇，洛杉矶星岛日报老总张修杰应邀再度来到讲量化，他出人意外的选出了这个字。财经这方面什么字代表？选了一个什么字？选了一个。哇！诈骗的诈，狡诈的诈。这个不是诈骗的诈，它是什么？这是兵不厌诈的诈。哦。是的，2008年金融海啸之后，世界各国为了爬出低谷，尔虞我诈，各出奇谋。在美国，社区华人多半感到满足。然而，日子真的比较好过了吗？过去一年，美金走势很强啊，所以带动了旅游，大家到哪边去啊？美金真好用，油价也低，哎，大家丰衣足食，利息也没涨，也没涨。然后呢，物价也很稳定，所以对他们的小老百姓来讲，够了。比2014年、比2013年都好多了。今年财经篇来宾选出了年度代表字诈，您同意吗？好，那么再来看实用的法律人生。许志明律师回应读者，前男朋友盗用了自己的账户，还四处散发不雅的色情图片给自己的朋友，那么该怎么办？有网络警察可以报案处理吗？另外又回到讲量化的来去玩，美国亚洲旅行社的 Frank 本周继续介绍令人赞叹的古文明国度埃及。在这一集 Frank 针对古埃及的几座神庙不可思议的故事，经过他精彩的说明呢，更是令人神往。别忘了讲量推荐美亚带路的埃及首发团，在明年的2月23号，别忘了收看本周的讲量化完整节目内容，一定不能够错过的。东森新闻范畴女导游在洛杉矶的采访。